大家好啊，我是魏之超。今天我们要讲的书叫做《致富未来》，副标题是成功投资的关键。这是我最近读到的非常好的一本投资书籍啊。书是2024年刚刚出版的，英文书名叫做 Enrich Your Future，还没有中文版啊。致富未来呢是我取的，如果以后出了中文版，咱们就可能把标题上的书名给换掉了。那这本书讲的是什么呢？一句话来概括，它是用42个章节罗列了42个为什么你应该做被动投资，也就是买指数基金的硬核理由。作者用了42个理由来劝大家买指数基金啊，苦口婆心啊。他在这本书里列的每一个理由啊，都有扎实的研究数据，有严谨的逻辑，告诉你为什么99%的散户，甚至于90%以上的专业投资者都不应该做主动投资。什么是主动投资呢？就是你自己选股，自己研究 K 线，研究财报，然后选择一个合适的时机，低买高卖。大部分散户天天都在做的就是这个嘛。还有很多那种主动管理型的基金，由一个基金经理根据他的知识、经验、模型来主动选股的那种也是主动投资。这本书就是要告诉我们为什么做这种主动投资你几乎注定是输家，你连市场的平均回报都拿不到了。99%的散户应该做的只有一件事，那就是通过廉价的指数基金买下整个市场，也就是进行被动投资，不选股不择时。这才是在今天的这个金融市场里99%的投资者唯一的正确选择。是谁敢如此大言不惭下这种暴论呢？这本书的作者拉里·斯瑞德罗是大有来头啊，他是美国顶级理财机构白金汉战略财富的首席研究官，但他更加响亮的身份呢，是全球实证投资这个领域的教父级人物。斯瑞德罗不是那种靠预测股价来博眼球的那种股神了，他是一个真正的数据狂魔。他目前出版了18本投资专著，每一本都像学术论文一样严谨。他只用那种跨越几十年甚至上百年的金融数据来说话。在华尔街啊，他是极少数那种敢直接拿着诺贝尔奖级别的那些实证研究的成果去打脸那些高收费的主动基金管理人的，打脸那些号称自己手握秘诀能够长期跑赢市场的基金经理。听斯瑞德罗的其实就是听数据的。那下面呢，我就不一一复述书里的那42个理由了。我把书里的这些观点做了一些归纳整理，我打算从4个角度来介绍斯瑞德罗的观点。第一个角度是为什么你不应该选股，第二个角度是为什么你不应该择时，第三个角度是为什么你不应该相信那些投资专家，第四个角度是为什么被动投资是唯一可行的胜利之路。先是3个否定最后是一个肯定。那我们先来看为什么你不应该选股。在投资里选股是最具吸引力却又最危险的一个诱惑。很多投资者都会主动的去挑选认为会跑赢大盘的个股，希望借这个来获取超额收益。但是接下来这些理由会告诉你，选股几乎是注定失败的一场游戏。为什么这么说呢？我们一条一条来看啊。你为什么不应该选股？第一个理由是在今天的金融市场上，如果你试图通过选股来击败市场，那你真正的对手简直强大到令人胆寒。很多散户天真的以为自己在股票软件上点击那个买入键的时候，对手盘不过是某个比自己更加笨、消息更加闭塞的倒霉蛋。你慧眼识珠，发现了一个被低估的宝贝，而卖给你股票的那个人是有眼无珠，你赚的是这个钱。斯瑞德罗在书里直接给这种幻想泼了一盆冷水。你的对手根本就不是某一个具体的人，而是整个市场的集体智慧。他举了一个非常生动的类比，那就是体育博彩的市场效率。假设现在美国大学篮球的强队杜克大学要打一场比赛，对手呢是公认的菜鸡陆军学院。那杜克大学是毫无悬念的会必胜的。但是呢，博彩公司开出的盘口却不是说杜克大学胜，陆军学院败，哪有可能让你赚到这么容易的钱？博彩公司开出的盘口是杜克让20分，也就是说，问题不再是谁会赢，而是变成了杜克能够赢对手超过20分吗？关键是这个让分盘是怎么样定出来的呢？并不是博彩公司的某个天才拍脑袋决定的，
而是由成千上万的赌徒用他们的真金白银投票投出来的。如果一边下注的人太多，盘口就会不断的调整，直到两边的资金大致平衡。这个平衡点就代表了所有参与的人对两个队伍真实实力差距的集体共识。在这种机制之下，如果你想赢钱，你不仅要懂篮球，你还得比所有下注的人加起来更懂篮球。你需要知道的不仅仅是公开的信息，还要包括任何别人可能忽略的细节。比如说某个主力昨晚失恋没有睡好，教练下半场是不是愿意打算练替补等等。这是信息处理能力的极限比拼了。股市也是一样的，而且更加残酷。像早些年，比如说20世纪40年代，那个时候散户贡献了超过 90% 的市场交易量。那个时候专业基金经理就像是拿着机关枪冲进冷兵器的战场，凭借着他们的信息和技能优势是可以大杀四方的，到处都是可以轻松获取的超额收益。但是今天呢？今天什么阅读财报、建构模型、分析宏观数据这些只是入门的基本功而已。如今的市场上交易量里边的 90% 以上都是机构投资者，他们雇佣了成千上万的数学博士、物理学家、计算机科学家，他们能动用卫星去数零售店停车场的车流，用爬虫工具来爬取全网的资讯，用高频交易算法在微秒的级别内捕捉价差。今天几乎每一个坐在机构交易桌后面的人都是聪明勤奋，都受过严格训练，谁也不比谁差多少。今天的股市就是特种部队打特种部队，是一个内卷到极致的战场。在这样一个高度有效的市场里，想持续捡漏买到便宜货几乎是不可能的了。偶尔撞对一次，那纯属是不可持续的运气而已。金融学家马克·鲁宾斯坦说过一句话，他说市场就像是一个巨大的低成本的连续的民意调查机制，任何微小的信息，哪怕某一个公司的 CEO 在电话会议上的咳嗽一声，或者是某个地方一场暴雨影响了物流，这些信息都会在毫秒级的时间内被计入股价。也就是说，今天这个金融市场简直有效的让人害怕。这个高度有效的市场才是你点下那个买入键的时候你真正的对手盘。所以靠一点点所谓的什么信息优势，或者说是你独特的分析技巧去持续的战胜市场，这就有点像是指望在奥运会的100米决赛上博尔特突然摔倒你才可能赢他一样。理论上有点可能，但是概率上简直是微乎其微，几乎可以忽略不计。也许你会反驳说，现在那些华尔街的精英们不是学历越来越高，分析工具越来越牛吗？连人工智能现在都用上了，那他们相比于我们总应该更加容易战胜市场吧？这些聪明人手握尖端武器他们总能找到别人发现不了的机会吧？那我把钱交给这些高手去打理，这样总行吧？大错特错，现实恰恰相反。为什么呢？因为所有人的水平都提高了，彼此变得旗鼓相当，那战胜对手反而会变得更加难。这就是非常著名的技能悖论。当所有参赛者的技能都大幅提升并且差距缩小的时候，那技能本身对于胜负的影响反而就下降了，剩下的决定胜负的主要就是运气了。作者斯瑞德罗非常喜欢棒球他举了一个棒球的例子。在1941年传奇运动员泰德·威廉姆斯的打击率超过 0.4%， 也就是有 40% 的击球成功率。但从那之后就再也没有人达到过这个高度。难道是现在的球员变弱了吗？恰恰相反，如今的球员身体更加强壮，训练更加科学，技术更加完善。可与此同时呢，现在的投手和防守也更强了。当所有人的绝对水平都很高，而且差不多都旗鼓相当的时候，你想显著的超越平均，也就是获得超额收益，就变得异常困难了。今天的华尔街就是这样的，满场都是顶尖聪明的脑袋在相互拼杀。阿尔法也就是超额收益，它的空间几乎已经被挤压殆尽了。短期来看呢，每时每刻这个市场上都不乏某些能够跑赢大盘的明星基金经理，但是他们靠的真的是本事吗？极大概率只是运气而已。只要把时间拉长，那运气总是会回归均值的。你真的愿意把自己辛苦赚来的血汗钱压注在纯粹的运气上吗？所以呢，这第一个理由给出的结论非常的扎心
那就是不要妄想你能够持续比市场更聪明，也不要妄想市场里的所谓专家，也就是那些基金经理、投资顾问们，他们能够持续比市场聪明。当下的市场价格已经是几亿人真金白银博弈出来的最佳估值。试图去股市里捡便宜，就好比在一群饥饿的鲨鱼嘴边抢肉吃。承认市场的有效性，并不是向市场投降，而是对强大的对手的足够的尊重。当今金融市场高度有效，几乎所有有效信息都已经反映在股价里了。这就是为什么除非是那些极少数的天选之子，像是巴菲特，除了他们之外主动投资几乎是不可能长期打败市场的这是根本的原因。那我们接着来看你不应该选股的第二个理由，那就是伟大的公司不等于伟大的股票。选股之所以那么诱人是因为很多散户都有一个迷思，那就是买股票当然是要当那些好公司的股东我又不是啥常识都没有，是吧？我知道苹果谷歌亚马逊英伟达这些都是利润高、增长快、管理优秀的伟大公司，我为什么不当这些伟大公司的股东呢？但是这其实是散户最容易掉进去的坑之一因为买伟大公司的股票不一定比买烂公司赚钱多。斯瑞德罗引用了一项长达半个多世纪的历史数据做了一个对比。如果从1963年开始，你买入所谓的财务状况优异增长前景非常光明的那种所谓的成长型好公司，同时呢，另外一个人买入那些濒临破产、每况愈下的所谓的价值型烂公司，你猜谁的投资回报率会更高？答案令人非常震惊居然是那些烂公司，也就是价值股的平均回报率反而更高。这听起来好像完全反直觉其实呢，它的背后揭示了金融学的一个核心原则，那就是风险与收益总是成正比的。如果大家都知道谷歌这样的好公司风险低、前景稳，那么会怎么样呢？那大家就会蜂拥去买，是吧？这就争相推高了它的股价。高估值就像是那种被拉到极限的弹簧，它就透支了未来的上涨空间。当你买入的时候这只股票的价格已经包含了所有的美好预期，那它的回报前景可能就非常的一般。反过来呢，那些垃圾公司由于存在诉讼存在的债务危机，或者处在一个衰退的行业里总之就是有各种高风险他们没有人敢碰，他们的股价就被压得非常低。那只要他们不倒闭哪怕业绩稍有好转，或者没有想象中那么糟，他们的股价就会像那种被压扁的弹簧一样猛地弹起来。投资者因为承担了可能血本无归的高风险，市场就必须给予更高的预期收益来做补偿。道理其实还是那个，在有效的市场里，定价是公平的，预期收益必然对应所承担的风险，你捡不到便宜货了。所以呢，好公司并不一定等于好股票，反过来也一样。在有效的市场里，好公司和坏公司都被定价在各自应该有的水平上。如果你只买那些人人都说好的热门公司，你很可能也只能得到非常平庸的回报，这个回报未必能够达到市场平均水平。好，我们下面再来说你不应该选股的第三个理由那就是捡了芝麻丢了西瓜。如果你只持有少量的个股，那大概率会让你错过整个市场的上涨红利。书里引用了一项非常著名的研究可以说是彻底粉碎了选股致富这种神话。金融学者亨德里克·贝森宾德曾经提出过一个灵魂拷问：股票能够跑赢国债吗？为了回答这个问题，他收集了美国股市近90年的海量数据进行分析，结果让人背脊发凉。58% 的美国上市股票，他们的终身累计回报竟然都不如把钱放在1个月期的短期国债上。换句话说，超过一半的股票长期来看，连最安全的现金等价物都跑不赢。整个美股市场创造的净财富仅仅是由最顶尖的 4% 的股票贡献的，剩下的 96% 的股票加在一起创造的财富恰好只等于同时期国债的收益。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如果你在玩精选个股这样的一个游戏，你就是在玩一个赢面非常非常低的赌局，你有极大的概率选到那些平庸甚至亏损的股票。而支撑股市长期上涨的工程主要是那区区的 4% 的超级牛股而已。一旦你的投资组合错过了那 4% 的超级明星，你的整体回报会惨不忍睹。
而反过来呢，如果你买的是指数基金，尤其是那些涵盖整个市场的 ETF， 那就相当于把那 4% 的牛股全部都一网打尽了。虽然同时你也买入了大量的普通股票，甚至是垃圾股票，但是那 4% 的超级赢家足以带飞整个组合，让你至少获得市场的平均收益。贝森宾德的这个研究告诉我们，跟很多人的理解相反，分散投资的意义其实不是为了防守，而是确保你不会错过那个极少数的几个大赢家。买指数才是胜率最高的进攻策略。换句话说呢，买个股就像是在一个巨型干草堆里找一根针，而买指数基金呢，就是把整个干草堆都买下来，里面即使大部分都是干草，但是你确信那根针也一定在里面。可能很多散户朋友都会很不服气啊，可能会说，我现在就持有英伟达、谷歌、特斯拉，我不就是把那根针给握在手里了吗？那你不妨回想一下，你是在他们变成那根针之前找到他们的吗？大概率未来20年回报率最高的并不是这几只股票，那你能告诉我20年后的那根针现在在哪里吗？当然有很多散户投资者是有这种自信自己能够找得到的，很多人都热衷于投资那种现在还在亏损的小型生物医药股啊，或者是那些即将破产的垃圾股，或者是炒所谓的妖股，因为大家都在幻想，万一它成为下一个特斯拉呢，我就不是10倍甚至会有100倍的收益了吗？那实际上这种概率是约等于买彩票，风险是远远大于收益的。别忘了前面说到过的那个数字 4%。 有一句话叫做想赌就去拉斯维加斯吧，起码那里的鸡尾酒还是免费的。而在股市里呢，枯燥的平均收益才是通往财富的快车道，赌博是致不了富的。刚才我们说到，很多投资者是有选股的迷之自信的，而你不应该选股的第4个理由正是在投资里，自信不但不是加分项，反而往往是一个反指。越自信的投资者往往业绩也越差。为什么会这么反直觉呢？因为第一，越自信的投资者交易越频繁，自以为抓住了很多机会就频繁交易，结果只是在不断的向券商缴纳佣金，而且频繁进出还会产生大量的短期税负。第二，越自信，资产就越是分散不足，相信自己的判断，敢于把大量的仓位压在个别的股票上，风险往往会积累到无穷大。书里提到一个案例，有一位英特尔的高管把自己的全部身家都买了自家股票，结果随着英特尔的没落，股价跌去 75%， 损失惨重。第三呢，越自信的投资者越喜欢择时，总觉得自己能够逃顶抄底，结果往往是高买低卖，踏准所有反向节奏。所以在金融投资里很多时候自信往往是自作聪明，最终反而会成为财富缩水的一个重要原因。在投资里承认自己只是一个普通人，不仅不丢人，反而很赚钱。其实被动投资就是承认自己只是一个普通人，无法战胜市场，结果反而比整天骚操作不断的聪明人赚得更多。那刚才说完的这些，就是为什么我们大多数人都不应该主动选股的原因。市场太有效，对手太强大，个股风险巨大，判断常常出错。对于 99% 的投资者来说，选股致富都只是镜花水月。那如果选股不是一个好主意，那么择时呢？很多主动投资者在何时进场、何时退场这方面花费了大量的心力。所以接下来我们就进入第2趴，来看一看择时是不是靠谱。择时就是试图预测一只股票或者市场整体的走势，低点买进，高点卖出，这不就回避了下跌，吃进了上涨吗？听起来简直太完美了，但事实上呢，大部分择时都会事与愿违。你不应该择时的第一个理由是，那个你想象中的完美的入场时机其实根本就不存在。其实历史数据一再表明，想要赢得投资这场战争的胜利秘诀并不是高抛低吸，秘诀是始终在场。斯瑞德罗在书里引用了一个针对标普500指数的历史研究，那个研究发现哪怕你只错过了股市几十年间涨幅最大的那极少数几天，那你的长期回报率可能就会被腰斩。也就是说，市场上涨的节奏是极端的不平均的。如果你错过了市场表现最好的10天、20天，你的财富最终可能就比一直持有不动的策略少很多，甚至出现负增长。
更加要命的是，那些涨幅最大的日子往往是紧跟在跌幅最惨的日子后面出现的。比如2020年3月疫情熔断期间，还有2008年金融危机期间，市场在暴跌之后的反弹都是极其迅猛的。如果你因为恐慌清仓了，或者等待所谓的底部确认，然后迟迟不敢买入，你几乎肯定会错过这些关键的回血的行情。传奇基金经理彼得林奇有一句名言，他说，在这一行里，因为试图躲避下跌而亏掉的钱，比在真正下跌中亏掉的钱还要多。你可能会说，好，那我不预测这种黑天鹅式的暴涨暴跌，那我能不能够预测宏观趋势呢？经济好与坏，宏观数据的变化总会反映在股市上吧？我能不能够顺周期操作，顺着周期低买高卖呢？比如说每到年底，各大投行的首席经济学家都会发布各种宏观经济和市场的新年预测。明年 GDP 增速可能是多少啊？通胀会是多少啊？然后据此推断标普500指数明年会涨到几点等等。这些数据总值得参考吧，它们是一些宏观的分析。但斯瑞德罗的建议是把这些报告也统统扔进垃圾桶。他引用了大量的数据证明，经济学家的预测准确率并不比蒙着眼睛扔飞镖的猴子高多少。更加要命的是，经济好并不等于股市好，这就是你不该择时的第二个理由。经济走向与股市未必是相关的。比如说过去几十年里有一个东方神秘大国，它的 GDP 增速全球第一，但是它的股市回报率嘛，大家都心照不宣啊。相反，有很多国家经济增长平平，但是他们的股市回报反而不错。为什么会这样呢？那个东方神秘大国的股市可能有特殊国情啊，你懂的。但是哪怕是一个正常股市，股市的回报与国家的经济增长也不是必然挂钩的，因为股市反映的是对未来的预期，而不是当下的经济现实。如果大家都知道一个国家明年的 GDP 会增长 8%， 那这个预期早就体现在现在的股价里了。只有当实际的增长超出预期，比如说 10%， 股市才会大涨。如果增速仅是 7%， 虽然仍然很高，但是低于预期，那股市反而会下跌。另外呢，高经济增长往往伴随着大量的 IPO 和再融资的活动，这会导致老股东的权益被摊薄，股市回报未必会很高的。所以呢，用一些什么宏观的趋势、一些经济指标什么来预测股市，其实也是徒劳的。这也是主动投资的一大迷思。你说好，我相信你，不管是微观还是宏观，股市和股票的涨跌我都是没有办法预测的。那么股市既然有涨有跌，那我就分散风险，把我手里的这些资金拆成几十份，每个月投一份，我做定投。那不就可以既不用预测市场，又可以平滑股市涨跌的风险吗？定投是一个非常非常普遍的策略啊。但斯瑞德罗说，定投的价值其实要分成两面看。关于定投和一次性把大笔资金全部投入，哪一种策略更好，投资圈是一直有争论的。其实从数学期望上来看，由于股市是长期向上的，所以一次性把钱全部买入，其实往往比分批定投能够获得更高的收益。因为毕竟定投就意味着在相当长的一段时间里，你有一部分资金是在场外观望的，这部分资金直接错过了市场上涨的收益。统计数据显示，在大约 70% 的历史时期里，一次性投入的回报都要高于分批定投。那为什么很多大师依然会推荐定投呢？包括斯瑞德罗自己有时候也会建议他的客户做定投。他给出的理由很简单，这是为了治愈你的后悔情绪。如果你一把梭哈刚刚买入，结果第二天市场就暴跌，那你会痛不欲生，可能就会在崩盘的底部恐慌割肉，从此发誓再也不碰股票。但是如果你采用的是定投策略，市场每跌一点，你反而会想，太好了，下个月可以更便宜的买到更多的份额。这种心态上的正反馈能够极大的平滑你的情绪波动，让你在市场下跌的时候保持纪律，甚至还感到一丝开心。对于普通人来说，这种能够帮你坚持到底的心理价值，远远比数学上那个稍微高一点的收益差异要重要得多。所以定投其实是两害相权取其轻。对于心脏够大的人来说，其实一次性的资金投入反而大概率是赚得更多的。但是对于一般人来说的话，定投是最治愈的，是最不容易让你离场的，这点也很重要啊。
关于择时，我们可以小结一下，不管是试图逃顶抄底，还是迷信各种宏观预测高深的模型，择时的结果大多数是事与愿违的。与其费力腾挪，不如长期留在市场，坚持既定策略。那么既然选股不行，择时也不行，有人会说我不行，但是专业经理行啊，我可以把钱交给那些高手来帮我赚钱，这样总可以吧？我们前面说过一嘴其实这些专家也不行。接下来我们就来深挖一下为什么你也不应该相信那些做主动投资的投资专家。你可能会说，难道不是有很多基金经理的业绩都能够跑赢大盘吗？很多基金的宣传册里都画着一条每年都向上攀升的盈利的曲线。这个基金的经理过去5年每年都跑赢大盘，这难道不是证明他真的有本事吗？难道这些数据是假的吗？数据是真的，但这根本不代表这个人有真本事，这很可能只是一个幸存者偏差。什么意思呢？比如说我们找来1万个人参加一个猜硬币的游戏，每个人每轮猜硬币的正反面，猜对的留下，猜错的就直接淘汰了。那么第一轮呢，1万个人里边大约会有5000个人猜对，他们会留下来。第二轮会留下来2500个人，按照概率计算呢，大约会有10个人连续10次都能够猜对硬币的正反面。如果你没有看到一开始的那1万个人，你只看到这10个人的结果，你就会惊呼，天哪，这是10个神人啊！但实际上呢，这10个人能够站在这里是纯纯的100%就是靠运气，他们只是凭运气活下来的幸存者而已。这个故事就直接对应于金融市场上的现实。真实的基金市场里有几万到几十万个基金经理整天就在猜硬币，也就是下注各种投资，总会有那么几位连续几年都取得非常亮眼的业绩。但问题是，随着时间的拉长，好运总是会用完的。书里引用了大量这方面的研究，结论都惊人的一致，那就是如果把时间拉长来看，比如说拉到15年，那 90% 以上的主动管理型的基金都会跑输他们的业绩基准指数。那些过去表现得非常优秀的基金，未来继续领先的概率并不比随机蒙对高多少，甚至会出现一种叫做均值回归的现象，就是那些过去3到5年里业绩表现最好的基金，往往在接下来的3到5年里表现垫底。为什么呢？因为他们之前的好业绩可能来自于完全是走运，压中了某种特定风格的顺风局比如说他们正好凭运气重仓了科技股，赶上了科技股行情，一旦风向变了，他们反而跌得最惨。作者说追逐那些过去的热门基金呢，就相当于是对着后视镜开车，结果往往是车毁人亡。可能你会这样说，虽然多数基金经理不行他们完全就是走了狗屎运而已，但是里边总有极少数是真正的天才经理吧，锁定他不就行了吗？问题是，你能够分辨出谁是靠实力，谁只是撞大运吗？事先其实是根本分不清楚的。比如说曾经非常著名的传奇基金经理美盛价值信托基金的比尔·米勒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他曾经连续15年跑赢标普500指数，这连彼得·林奇和巴菲特都没有做到过。他那个时候是被所有的媒体和专业机构公认的股神，可就在他被封神之后不久，他的业绩就一落千丈，回吐了全部超额收益。甚至于我问你一个最极端的问题，你能够确定巴菲特真的是靠实力吗？你怎么能够确定他不是那个猜硬币游戏里最幸运的那个人？这么问不是真的要否定巴菲特，而是说你根本分不清楚你的基金经理过去这几年的风生水起到底是实力还是狗屎运。我们其实还可以再退一步，假设你真的锁定了一位投资奇才，那你总能够长期锁定超越市场的超额回报了吧？很反直觉的是，也不能。逻辑是这样的，这位投资奇才起初他管理着一只小基金，他通过精准选股获得了超额收益。但是呢，一旦他名声大噪，这时候会发生什么呢？那大量的资金就会像潮水一样涌入他的基金。原先几千万的盘子可能会迅速涨到几十亿、上百亿，而巨大的规模就是主动管理的天敌。为什么规模变大，业绩反而容易变差呢？因为钱太多了，好机会是装不下那么多钱的。比如说那位基金经理最擅长发掘小盘股机会，现在有了几百亿资金之后，根本无法大量买入，一买就把价格买飞了，成本飙升，一卖又砸崩价格。
他不得不改变策略，把资金转投那些流动性足够大的大盘股。结果呢，他的持仓就开始越来越像标普500指数了。这就是主动管理的成功诅咒，你越成功，你最后就会变得越平庸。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几乎看不到基金经理能够持续跑赢市场，因为他们的成功本身就孕育着失败的果实。像巴菲特那种资金规模不断的膨胀还能够持续保持超额业绩的，真的是地球上罕见的特例。所以呢，即便你运气逆天，在早期挑中了一个卓越的基金经理，但随着他的规模扩大，他的业绩几乎是注定会归于平庸的，而你却还在沉迷于他过去的辉煌业绩，继续支付给他高额的费用。好吧，基金经理靠不住，那么其他的专家呢？比如说那些电视上、媒体上那些头头是道的证券分析师他们靠谱吗？可不可以根据他们的建议来选股呢？这其实也是一个天坑啊！大量的研究数据证明，分析师们的买入推荐不仅没有正向的预测价值，反而经常是反指。有研究就统计了几十年里分析师的股票推荐，如果你严格的按照他们的建议来操作，你的收益率往往还不如干脆什么都不要做，只持有指数。我们前面说过，股价是市场博弈的最后结果，并没有任何个体的专家对它有任何靠谱权威的认知。最极端的情况是，甚至公司的董事会自己都搞不清楚自家股票的真正价值。书里举了一个英特尔的案例当年英特尔公司的高层拿着大笔的现金，不知道是该回购股票好还是发放股息好。事后证明呢，他们竟然是在股价的高点进行了巨额回购，白白浪费了股东的钱。连公司内部人，这些董事会的成员们，他们都无法准确判断自家股票是高估还是低估。那些外部的分析师又凭什么能够做到呢？分析师们提供的不是赚钱的价值，他们提供的是陪伴价值，跟我的功能是一样的。听分析师的话，有的时候还会被反向收割。怎么回事呢？美国有一个非常著名的财经电视名嘴叫做吉姆·克莱默，经常在电视里推荐股票。每当他在节目里推荐买入一只股票的时候那只股票第二天往往真的会交易量暴增，股价上涨，但是往往几天之后就会跌回到原价甚至更低。而同样是在散户蜂拥而入的那一天市场上也会出现大量的看跌期权，那些呢都是专业机构下的单。也就是说，听信专家号召冲进去的那些散户成了机构的优质韭菜，被定向收割了。作者说这种天天分析个股、预测走势的电视节目本质上就是金融 A 片。他们的功能不是帮你赚钱，而是刺激你的多巴胺，是为了让你爽。那说到这里，我们已经明白了，无论是主动选股、主动择时，还是依赖高人指点江山，这些主动投资的套路对于大部分人来说都是行不通的。那么排除了所有的错误选项之后，最后剩下来的那个才是唯一的可行的胜利之路，那就是通过指数基金进行被动投资。我们最后来说一说，拥抱被动投资你会得到什么？被动投资的核心呢，就是通过低成本、广泛分散的方式来持有整个市场，并且坚持长期投资。你应该进行被动投资的第一个理由是，被动投资是分散风险，而分散风险是投资界唯一的免费午餐。分散投资是唯一的免费午餐，这句话呢，是诺贝尔经济学奖得主哈里·马科维茨的名言。一般来说，收益和风险是硬币的两面，想要高收益就得承担高风险。但是通过分散化，我们却能够打破这个铁律，在不降低预期收益的前提下降低风险，或者是在不增加风险的情况下提高收益。听起来好像不可能其实原理很简单，那就是分散实际上就是你持有了多种相关性不完全同步的资产。当一部分资产下跌的时候，可能正好有另外一部分正在上涨，东方不亮西方亮，你的组合整体波动就会变小。小船在风浪里会颠簸得非常厉害，但是如果你开的是一艘航空母舰，你就可以平稳地驶过风暴。所以呢，分散当然不是说同一个类型的股票你买100只就是分散了。分散是不只要买本国股票，也要配置一些国际股票，不只要买大盘股，也要买一些小盘股，不只要买成长股，也要配置价值股。
我们前面提到，单一股票的风险是巨大的，但是当你持有了一个涵盖几乎所有股票的宽广指数基金的时候，就消除了个股的非系统性风险，就只剩下了市场整体的系统性风险。系统性风险就是比如整个股市的暴跌，这种风险是没有办法被纯粹股票的分散化的投资来消除的，你只能通过承受它来获得相应的风险补偿，也就是更高的长期回报。但是被动投资又不是说只能投股票市场，是吧？今天的市场里你能够买到任何类型资产的 ETF， 从加密货币到黄金到能源到债券，应有尽有。那这就来到了你应该进行被动投资的第二个理由，那就是被动投资也能够让你在类似股市暴跌这样的黑天鹅事件里活下来。塔勒布在《黑天鹅》那本书里论证过，那些理论上什么100年一遇、1000年一遇的黑天鹅事件，实际上在金融市场里面是经常发生的。很多主动投资者都会绞尽脑汁的想预测下一次黑天鹅什么时候会降临，哪一天市场会崩盘，会因为什么崩盘。但是历史证明这完全是徒劳的，黑天鹅事件本质上就是不可预测嘛。而被动投资者采取的是另外一种思路，那就是承认它的不可知，着眼于提高自己的生存能力。与其费力去预测风暴，不如建造一艘能够抗风暴的船。这就是为什么那些介绍被动投资的资料往往都会建议你做资产配置。资产配置就是你的资金不应该全部在股市里，而应该在不同类别的资产里进行分散。比如说通过在你的投资组合里加入一定比例的高等级债券，比如说国债，你就为自己的投资安装了一个减震器。当股市崩盘暴跌的时候，高质量的债券往往会上涨或者保持稳定，这就为你在股市崩盘时提供了流动性，甚至让你有足够的资金进行资产配置的再平衡，也就是卖出上涨的债券，买入暴跌的股票。这不仅仅是一种风险控制的手段，这是一种让你被动低吸高抛的自动化机制。你看主动投资者梦寐以求的择时，其实可以通过被动投资实现。好，那么接下来是你应该进行被动投资的最后一个理由，它来自于整本书最温情也是最深刻的一个观点。这是一个关于时间管理的寓言故事，也是这本书投资哲学的升华。这个寓言故事你可能听过，有一个教授在罐子里装满了大石头，问学生满了吗？学生说满了。于是教授又倒进去一些碎石，填满了那些缝隙。他又问现在满了吗？学生说满了。教授又倒进去沙子，最后又倒进去水。教授最后问那些学生说，这说明什么？那些学生说，说明时间挤一挤总是会有的。教授说，才不是呢，我是要告诉你们，如果先放水，先放沙子，那大石头就永远放不进去了。对于投资者来说，什么是大石头啊？是你的家庭、你的健康、你的事业、你的爱好、你在社区的贡献。什么是沙子和水？是每天盯着 K 线图看，是去研究美联储会不会加息，是去满世界找那个可能会翻倍的股票，是去跟网友争论多空。主动投资需要消耗你大量的时间和精力，这些是沙子，它们挤占了你享受生活的时间，这才是你生活里的大石头啊。而被动投资呢，每年只需要极少的时间进行再平衡而已。它不仅能够让你在长期获得超越 90% 的专业人士的财富回报，更加重要的是，它把时间还给了你。所以被动投资给你的最大红利其实是时间和生活。你只需要制定好资产配置的计划，购买几只低成本的指数基金，然后每年花大约1个小时做一次再平衡调整就可以了。你一年全部的炒股时间只需要1个小时，剩下的一年里的8759个小时里，你可以自由地去追求真正重要的那些大石头，去陪伴你的家人，去锻炼身体，拓展事业，实现梦想。只有被动投资才能够把生活还给你自己，这不仅是理财的最优解，也是人生的最优解。古希腊诗人阿尔基洛克斯说，狐狸知道很多小事，而刺猬只知道一件大事。在投资世界里，主动投资者就像是狐狸，他们试图知道很多小事。下个季度的财报会怎么样？美联储下个月会加息吗？ K 线图现在的形态是头肩底吗？他们在这个充满噪音的世界里疲于奔命，
而被动投资者是刺猬。我们只需要知道一件大事：市场是有效的，长期是向上的。我们只要与其为伴，通过低成本分散化的方式长期持有，就能够享受到人类科技进步和经济增长的红利。大道至简，这就是我给你解读的《致富未来》这本书。其实说到这里，下一个问题已经呼之欲出了：市面上有那么多的指数基金，到底应该怎么选呢？那就要说到我自己一直在实行的被动投资策略——因子投资了。关于因子投资，我会另外找一本书来跟大家分享。如果你喜欢今天这期节目，请你点赞、分享、订阅频道，这是对我最大的支持。我是魏之超，我们下本书再见。